太香了，太好吃了。头一次吃这个卤蛇肉，挑战在汕头连吃1个月，一家5口要花多少钱？第10天，那蛇在哪能看看吗？蛇在楼上，等一下你点单再上去拿。这个煮的是蛇骨头是吧？我能拍吧？要能拍我，要不让拍我就不吃了。我操！拍是肯定能拍，啊，那就确定要什么蛇，我拿下来，你想怎么拍都行，要不拍我人就行。啊，行。哦，这个蛇，我的天哪，凶得很。凶得很。哟，哈气了。你找着没人看人，这还得烫一下。哟，这不跟蛟龙一样吗？不是，这个不对，这样照的哈。不能照吗？哎呀，不用这样照的，而且能厨房能这样照的。哦，好吧。他们现在差不多了，收了，你能出去。哦。第一道菜椒盐蛇肉，您先尝一个，这是养殖的，养殖的可以，养殖的。对，啊，它是酸丝的，对，很筋的喂，哎呦，是吧？这筋的。尝尝吧。对，这是椒盐的，就白酒，喝白酒真的很棒。哇，挺好吃的。挺香，确实挺香。这俩孩子也第一次吃蛇，哇！你们都不害怕吗？我想着你们还我害怕，没有，都不害怕，可拿就香。哎呦，这小子一下可完了。下次咱们弄条龙吃。以前吃过蛇，没吃过这么大。以前我就吃过蛇羹，这还真可以。其实做的挺好吃的。哇，真好吃！蛇年吃蛇肉，行大运。不，又来一块儿，可以哦，少爷。这老妈也跟那啃呢，哎呀，这家伙，老妈这啃这蛇肉真香，哎呀，卤蛇，哇！下面咱们吃点卤鹅，它这鳞片像鱼，哇，还真是，特别是吧我的，他们那个卤水做的就是好，是吧？这味道真好啊。不，皮好吃，是吧？皮巨好吃，我天哪！来口酒，这个必须得来口酒。再给老妈倒上，来，对3杯顶多了啊！第3杯，哎，老妈新春快乐！那皮是不是好吃？差点不害怕。这鳞片都不害怕。好喝。哎呦呵，真好吃。跟大猪蹄子似的，太香了，太好吃了。是吧？头一次吃这个卤蛇肉，哇，晶莹剔透，真好看。哇，它这个有点像那个卤鹅，对他们那个卤水就是挺好吃的。哇塞！这卤的比那椒盐的好吃。来汕头，你们也要尝尝这个卤的这个蛇肉，真的很不错。你妈瞅你啃这都丑呆了，他把那块皮全给撕了，吃神一标本了，我的天哪！汕头的蛇肉火锅，哇塞！来一起，他给配了一个黄豆酱，这蛇肉是蘸着黄豆酱吃。这个要比那个卤的还有那椒盐的都要嫩啊！这个真不错，这个老太太真可以。好吃。又尝鲜了。咱们是属于一蛇好几吃。对，儿子越来越生猛了。喝点蛇汤吧。这里头有一股苦瓜味儿，为什么要搁苦瓜呀？它不搁苦瓜，没有这苦味儿，我觉得挺好的。你这搁苦瓜太苦了。哎呦，这还有呢！我天，苦瓜是凉性的，估计是中和这个蛇的这个蛇太上火了吧？啊，可能是。蛇的肝脏这么大吗？我的天哪！哦，这蛇的肝脏挺好吃的，反正这边的肝都挺好吃。哎，我觉得这蛇肝可比蛇肉好吃。他爱吃，回甜的还。啊，你也尝尝回甜了？对，它这是回甜，里边有点甜味儿。潮汕蛇肉火锅，5个人900块，老板不让说店名，不说了啊，900。